这是第九次上课了啊，所以上个礼拜的重点回顾一下。第一个就是，那个零一那个就是算人数的哈，那我们一样用三米符了哈，那一样有个万用资源那个星号部分，那另外就是把它改写成 VBA 了。那改 VBA 部分的话，当然方法很多哦。那上个礼拜我们其实也用到那个 ChatGPT 哈，帮我们写那个 VBA 程式。那其实最近这一阵子一直使用 ChatGPT，我觉得好像还蛮不错，但前提是你要会叙述啦，其实也不用叙述得很复杂，反正就是要跟他讲说哪一栏的什么资料，最好栏位的名称，我是用什么，比如说 A 栏、B 栏、C 栏，A 栏的什么栏位名称跟他讲一下，然后哪个储存格啊，比如说 A1、B1、C1，你也可以跟他讲，那公式就会完全精确，程式也会完全精确哈。然后呢，但是它写出来程式有个缺点，就是程式其实蛮冗长的，而且会宣告，然后另外会加注解啦。但是如果你觉得说呢，程式太复杂的话，其实你可以怎么样？可以把它精简一下是没有问题的。那至于那个精简的写法哈，那我上个礼拜呢有把那个精简的部分呢再做说明。那这个部分其实是，程式里面很重要的一部分，因为如果你不能写出一个相对精简的程式以后你自己回头看你会觉得看得蛮累的。OK，那至于那个细节我就不赘述了，因为这个东西真的还是要按照实际上遇到状况然后你要去花一点时间去实做，因为程式真的还是需要功力需要累积经验不然的话呢，你没有办法真的把程式改得好，另外还要知道错误在哪里。那也就是说，程式几乎每个地方你都要知道到底他在写什么，你不能用那样混过去，有时候真的就会有 bug 啦。那有 bug 你也不知道怎么解决。OK，所以呢，我上个礼拜呢有把那个程式稍微再一个比较啦，所以你们比较部分自己再回去看一下那上个礼拜的话，我们主要是针对那个最后又用了乐透彩中奖几率统计这一题那当然呢，我们函数的统计部分的话呢，我们用到那个 COUNIF，还有量 COUNT 去把它写出来。那当然，实际上你如果这个公式不会写甚至那个真的 ChatGPT 真的也可以，它除了写 VBA 程式 OK 之外我发现它写公式也 OK。你可以叙述一下比如说我的假设以这个公式来看比如说这个 COUNIF 这不会写对哈，其实你可以叙述然后呢，它其实也真的可以把这个公式提供给你我是觉得这个部分还蛮好用的啦，因为我觉得真的可以解决一些问题那最后的话，我们实际上就是做出几个按钮还记得吧？就是第一个我们是清掉嘛然后乐透彩有没有？清除的话，本来是用那个什么，用 for 回圈一个一个的清，后来我又改成用 range，有没有？这很重要，因为以后你会如果发现呢，奇怪，怎么越跑越慢，越跑越慢那这个时候你就有必要把那个 sales 改成 range，那不过改还必须要有一个条件这个条件就是说呢，你那个范围是做同样的事情才能用 range 不然的话，你如果做不一样的事情，有的是清除，有的不清，那很抱歉不行那这个地方我们是所有的都是储存格都是清除的话，那很简单，等于两个双引号，解决了，OK 而且效率会快很多，几乎不会闪烁了。那么清除，我看一下这个我是怎么写的，按右键所以如果你要看这个按钮怎么写我的习惯先按右键，指定句型，点左，先右键再左键，然后看到它按编辑就可以，它会跳到 Visual Basic 这边有没有？然后程式就会跳到这边，我上礼拜讲过了，你可以把这个地方注解，然后这边的话呢，再把它打开。打开的话，要不就删掉这个单引号，要不就用上面这个按钮，有没有？这个有点像开关，那我讲过，这个按右键这边有个编辑它叫做编辑工具，这个还蛮重要的好，那这样的写法的话，好处就是说它的效率绝对是快，OK。那其他的话就是，这边输出公式。然后再来就格式化，所以我们把它这个结果输出，然后再把它清除，OK 那最后的话，我们好像写了一个格式化，格式化就是怎么样？
也就是把那个前这个栏位排名哈、哦，假如是小于等于7的话，那把这边的底色，哎 A 栏的底色啊、哦，改成黄底，像这样，有没有？这边，那最后呢，就是因为这样的方式，当然已经蛮 OK 的了，因为以后你就很容易找出说你想要显示的那些资料在哪里，不然的话，有时候资料太庞大，你会更不知道说哪些资料是符合你的需要。所以哦，有的时候我们要把我们需要的资料找到的话，不外乎就两个方法，一个就把它的底色变个颜色，或字变个颜色，反正就凸显出来，那就找到了哈、哦。可是呢，另外还有一个方法，因为如果资料分散，太散了，你希望列个清单的话，我希望把12号、21号、27、28，一直到最下面这个39哈、哦，列个清单帮我放在这边的话，哎，那我们可以怎么做？哦，还记得吧？我们另外又写了一个叫前七名的，有没有？然后呢，可以把它执行之后呢，它可以帮我把12号好像到39号，我帮我直接列在这边。这个是最后做出来的，有没有？哎，这个、哦、列一个清单哦。那怎么列清单哦？其实理论上我们是拿什么呢？拿格式化这个程式哦，复制贴过来改。哎，还记得改哪里吧？好、哦、，OK， 你会发现哦。改的地方其实不多了，主要就是说呢，它其实逻辑都一样，只是一个是什么？一个是把底色变成黄色，好，有没有？那一个是把资料抠过去，所以以后如果你要把某个资料哈，有没有像12号抠到另外一个栏的储存格的话，那其实就把它写在后面，有没有？这个是A 的那个找到的那个储存格位置。然后抠的话呢，就是把它中间加个等号，然后这个前面就是你要抠过来的。所以以后哦，储存格资料的复制啊，写这样就 OK 啦。所以没那么复杂，因为之前同学常常学半天之后，还是不知道怎么复制储存格。那你说老师，那如果一个范围复制到另外的地方去呢？哦，其实类似的方法，但是不是写这样子。这个地方如果你要把某个范围复制到另外一个地方去的话，那要用 range。 那 range 里面有一个方法叫 copy 过去，那 copy 后面呢就放你要抠的位置的储存格位置的开头，左上角开头就抠过去了。好，那这里的话多一个 K 啦。你说 K 是做什么？第一次放哪里？第一次放第二列，有没有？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是把它放这边好，因为这样看比较好。F2 嘛，哈，那如果说呢，我初始值是2的话，那我习惯呢，在这边加一个 K 啦，那 K 就是一个变数，啊，这个 K 哈其实还蛮好用的，它其实有点像跑龙套的，有它是很方便。OK， 哦，啊，你说有没有别的方法？有啦，可是我觉得这样写还比较简单，每下一个就加一的话呢 ，K 等于 K 加一，有没有？要把 K 放在哪里？看到那一列的位置，这样就 OK 了，哈。不过最后好像我们上礼拜最后有提到说，这个写完之后哈、哦，它列出来的前七名是按照它没有按照一到七名。可是如果我今天希望哦，这个公式这个输出结果哦，是先把第一名先放在第一个，好像39号吧哈、哦，放第一个，然后再把第二名放在第二个位置，以此类推的话，那该怎么做了哈、哦？那当然。我刚开始想的方式是这样，会多一个变数，两个回圈，不过后来发现好像太难了。另外的话，我就想了另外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因为我想了一下哈、哦，它的那个列号有没有？第二列对不对哈、哦？那第二列实际上要放第几名？有没有？第二列放第几名？第一名的位置。那第三列的话放第几名？第二名对不对哈、哦？然后一直在推嘛，所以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规则？这个应该到7吧，这边是1到7名，这边是2到8列，所以呢名次哈、哦、跟列号相差1，所以呢我们其实可以这样啊，比如说我就向下找排名对不对哈、哦？假设找到第7对不对？然后它里面的资料是7，所以理论上应该是把7怎么样加一之后有没有把12放在7下1的第8列的位置就好了，有没有？那如果再往下找，找到第二名，
它应该放第几列呢？第三列嘛，所以其实就是什么，那个位置加一就好了。哎，所以就把名次怎么样加一之后，放到 K 里面去就好了。啊，什么？对，如我所以有的时候就是要你要看出它里面有没有比较简单的写法了。当然，程式一定有很多写法，因为我最早写的哈，是先写一个回圈，产生一到七号，然后再拿到里面呢，我要先一号，那帮我找出一号，所以它会先找一次，然后再给它二号，再找第二次，所以要找七次。后来我发现好像没有很聪明，于是我就想，哎，对，这个方法比较简单。那如果要改的话，哦，基本上这样，我先把这个删掉。哎，你们想想看好了，反正自己先想，那待会来讲好了哈。用那个我刚刚讲那个逻辑哦，那改的话就是把刚刚的这一段程式，有没有前七名这一段程式，其实等于是把 K 哈换成刚刚那个逻辑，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按照它的名次排列了。OK，哎，如果你改得出来的话，哇，那表示你有概念的，OK 哈，所以其实也不难呐，但是改出来应该蛮有成就感的。好了，试试看哦。